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中国小人物频道。三五千块钱一个月的公务员，为啥这么多人挤破脑袋想进去？中国2024年国考报考人数有260万，最热的岗位竞争比例达到2:1，连福建云南最热的岗位已经突破了1000:1，他们脑袋是不是进水了？很多人又问公务员一个月多少钱吗？三四千块钱，但为什么有这么多人去考呢？到底图个啥？经济账。体制之内的工资加起来三四千，但那是最基本的工资，随着职级的提升啊，会逐步增加。另外呢，还有各项补贴、补助、考核、奖金、足额缴纳的公积金等等。注意啊，是足额缴纳，不是一般的企业稍微意识一下就没了。折合年薪多少钱呢？年薪十几万是比较轻松的。像福州一个科员，每年可以拿到20几万。第二个是民生账，你是公务员，在单位吃有食堂，便宜又健康，住有宿舍，很便宜，买房有折扣。在一些重要部门哈，比如说像福建省直，只要在这些地单位是公务员的，你购买公务员性质的福利房，便宜到你不敢想象，而且有专有病房，若生病呢，看病不用排队，你在专属病房慢慢疗养就可以了。第三呢，地位账，社会上普遍认为公务员工作稳定体面，社会地位高，资源比较多。你是公务员，你的圈子就是公务员资源，等需要办事的时候，你就知道其中的奥妙了。另外呢，在公务员圈介绍对象很可能就是某部长、某厅长、某局长的孩子，你还看上去你就结婚了，从此开始开挂的人生。经济动荡，百业萧条，失业率已经到了不敢公布的阶段。现在听到周围最多的声音就是穷疯了。广州实体服装行业最近叫苦不迭。路过广州老城区的南华西路，整一个惨字了得，沿街的商铺全部都关门倒闭了，甚至还有被查封拍卖的。这里是八楼最曾经最旺的两个通道，居然。我这次到市场，因为很多老厂家，我的老厂家都是在以前都是在八楼十楼的，然后这一次过来逛，哇塞，心里太唏嘘了。因为你们可以看一下，曾经八楼往前面走，八楼170、M2A那些厂家，就是原创具有原创的那些厂家，都聚集在八楼这一条通道和旁边那个通道，应该算是整个八楼最贵的房租，一个月可能都是20万以上，然后现在居然全部都这样封铺了，实体。广州的这些原创的厂家，他们去哪里了呢？你们就告诉我，我要怎样把我这一仓库的货赶紧给卖出去吧。我天天对着这吨货，我真的是头都晕了。你看这一块都是，我的妈呀！如果说是因为受电商冲击，我觉得这个理由在广州有点扯，因为在广州根本没有必要线上购物，线下买会划算很多。应该是疫情那5年导致的，租金贵导致很多实体店撑不下去，但是关几家店可以理解，一整条街都关闭那有点太夸张了。你说实体店难吧，但有些地方的实体店生意又好得不得了。这11级台阶，人家肯德基还照样吃得好好的，照样有这么多人愿意爬这么高的台阶上去吃。然后这边麦当劳更加夸张，14级台阶。所以说啊，不是说有台阶就不好做生意啊。买一套房子20万，欠了21万供暖费，这种事你听说过吗？这个事就刚刚发生在哈尔滨啊。首付也交了，过完户了，说这热签热力费。我听的没错是不是？这房子您花20万买的，然后最后21.5万查了，最后供热这块欠20万。对，我们现在来到了窗口来查一下到底欠了多少钱，也好给我们查一查，看看欠了多少热费。化学实体楼1单元，妈呀，这多少钱呢？20多万呢，都不是。这本金34000多，滞纳金17万多，加一起这20万06000多。这房子花多少钱买的？房子花了21万。这个世界的钱是有数的，为什么我们少了？因为有人多了呀。如果你个性清高，不会来事。不喜交际，不擅长溜须拍马屁，讨厌潜规则，更讨厌压力。那么我告诉你，你不适合公务员。公务员这个职业啊，最大的意义不在于能给你带来什么，而在于能让你避免什么。体制机构之所以是庇护所，是因为它极其庞大，庞大到你能够接触到任何一两个上级，都无法决定你的前途，而只能对你施加有限的影响。也有人表示不适合这个鱼龙混杂的圈子。毕竟真正清醒的人不多，是出头的时候也和你们一样，为自己迷茫的前途手忙脚乱，为自己平庸的学历深深自卑，也曾为了上岸而上岸，为此走了不知多少的弯路。但你要知道的是，青春本身就是最宝贵的资源啊。然而很多人都在挥霍它，
一旦到了35岁，遴选的大门向你关闭，而你的爸爸妈妈们此时也可能出现了病痛，小宝贝呢也开始出生了，越养越贵。这个时候你才恍然大悟，原本以为上岸就好，但原来在一个不合适的岗位却也是一种蹉跎。但是清醒晚了，晚了整整10年，已经被别人遥遥领先了，追赶起来是不是特别的累？声音未庞大，所以为雅典叫海纳百川，通俗点呢叫林子大了，啥鸟都有。从话痨到闷葫芦，从酒鬼到滴酒不沾，从马屁精到杠精，千姿百态。不管是二逼青年还是杀马特贵族，但凡有本事考进来，任谁看你不顺眼也拿你没辙。那我们普通百姓该如何度过这个戾气漫天的现在，迎接玄幻刺激的未来？躺平吧年轻人，放弃你那一夜暴富的春秋大梦。广州剑南市场啊，现在是早上8:30的时间，每一个档口的开支一年要100多万，像这种行情啊，破产了，很快就会破产的。我们大部分人啊，想远离社会压榨，这都是非常难的。但是作为公务员就好多了，普通人到了中年都要面临失业等中年危机，但是公务员他就算原地踏步，他也是个铁饭碗。特别是你有一官半职之后，那个社会地位就更不说了。我们要承认自己暂时的失败，放弃幻想，回归现实。沃尔玛现在，你看沃尔玛这个对面啊，旺铺出租，旺铺出租，旺铺出租，门面出租，这你的门面都空出来了，以前基本上都是满铺开业。广州的这去年到今年的一个没落，开档口，前这两年难挣一点多，但是比起健康来说，他发现好像健康还重要。他才40多50岁，他后面还有大把的日子，所以说这个直播可想而知，当你去招主播，想把这个直播做成，其实是很难的。那必然就会有很多人都是去自己投钱，自己不去播，他就播不起来。那自己去播呢，又会发现自己播又太累了，把自己的时间每一天都限，说如果一天不播。都觉得心很慌，反而会觉得哦，原来还是实体做得更稳一点。所以说很多人在接下来的一两年，很多厂家必将会回归，那么当他们回归的时候，可能又是13行他们就继续繁华的时候。当他们真正的放弃了直播，对吧，重新把心思投入到一些市场的一个新款式的开发上面，我相信这个市场才会有那种百花齐放的感觉，而不是现在让我们看到的就是对吧，一言难尽。